欢迎收听《凡人修仙传》第1263回。一颗七色的光球，一闪即逝的夹杂其中，是激射而出，正是那座七色小塔。不过在小塔表面，隐约呀，可看见一张啊苍白异常的脸孔，是若隐若现，正是啊那名祭府旗上的少年所画。看其面孔呢苍白异常，满脸惊怒交加的表情，显然刚才一番催动小塔也大损了不少的元气。但是未等七色小塔再施展什么神通出现，那些呢从爆裂中射出的金芒一下子变得刺目耀眼起来，尖鸣之声大起啊，一口口的金色飞剑诡异的在七色小塔四周浮现而出，每一口都金光闪闪，大小尺寸一般无二，但是数量之多，一眼根本就没有办法望到尽头的模样，整片区域全都化为了一片真正的剑海。目光所望之处倒是金光一片，祭府在七色小塔的人脸一见此情形的也不禁有些怔住了，但是下一刻所有的飞剑呢一下子发出了凄厉的尖鸣，剑尖方向略微一动，就全都准确无误地对准了七色小塔。不好，小塔上的少年面孔啊一目睹这万剑齐备的情形，纵然一向是冰冷异常，也脸色一下子大变起来。随之呢小塔之间四周的金色飞剑一颤抖啊，上万道的剑光仿佛是狂风暴雨一般的同时的朝小塔击射而去。那七色的光晕纵然防御之力极强，但是面对如此多剑光的疯狂的斩击之下，也顷刻间灵光狂闪了起来，一副马上不知的状态。但是和此塔合二为一的血光化身虽然不可能真的袖手旁观，不过在此种狂猛的攻击之下也来不及再施展其他的神通了，他只能无奈的一声低喝之后，一股呢庞然灵力立刻往塔中狂注而去，刹那之间七色光晕又一稳重新的凝固如初了，并且飞快的一转动，还将部分剑光纷纷的反弹而开，四周狂射而开的金色的剑光实在是太多了，并且不灭不损的样子。血光化身刚刚的想缓过一口气的时候，当下一波剑光呼啸而至，一阵狂染过后，七色光晕再次呈现了不稳的状态。无奈之下呀，此化身只能是再次调动体内法力注入到小塔当中，先将防御又一次的加强再说吧。一时之间呢，七色的小塔竟然硬生生的被困在了原地，无力离开的样子。同一时间，在九宫天前府笼罩的区域外面，韩立所画的巨猿一感应到里面的情形过后，却不禁的心中一喜，当即一声大喝，庞大的身躯一动啊，立刻扑向了另一边正在和噬金虫暂时纠缠的为首少年，下方灵躯体表灵光一闪，也要同样的飞动过去。但是下一刻，天边处破空之声一响，一道血光浮现而出，并向这边击射而来。血光中一道人影若隐若现，竟是先前追逐那口紫炎鼎离去的另外一个血光圣祖的化身。你也不知道他是不是重新的得到了那口宝鼎，但是此刻几个闪动之下，只要立刻和那为首的少年重新会合，将他拦下。韩立目睹此景，毫不犹豫的用神念对灵虚暗中一声厉喝，顿时那绿光一起啊，灵虚方向一变，直接的迎向了飞来的少年。那少年一见此景，双目寒光一闪，二话不说，手指呢冲灵虚微微一弹，嗤嗤之声大响啊，十根血丝一闪的从指尖一喷而出，一晃之下就化为了一道碗口粗的血色的剑光，气势汹汹的
从灵区迎头一点而下。同时啊，少年又一张口，一股黑色的火焰也滚滚地喷出。灵区虽然说法力明显的不及这血光圣祖化身，但是也毫不示弱。同样的一张口之下，一捧青丝激射而出，而手腕一动，一口银色短尺凭空闪现，锐晃动之下，漫天尺影密密麻麻地浮现而出，并化为了一股潮水，直奔对面席卷而去。这一具血光圣祖的化身，一时之间呢，被灵气硬生生地缠在了原地，无法再前进一步。这个时候，韩立所化的巨猿已经三颗头颅同时念念有词，六条手臂略一挥动，无数的银纹在虚空浮现而出，并向不远处的为首的少年一飘而去。这些银纹呢，只是在虚空略一转动，就立刻化为了一股股的恐怖的巨力。为首的少年呢，原本还看到另一具化身呢和韩立争斗的不亦乐乎，但顷刻之间就风转急下的连同七色小塔一同被对方射走，并呢被困在了巨大的符阵中，心中呢也不禁有些骇然了。要知道他们三个这一次虽然说因为隔界降临，法力根本没有办法和本体全盛时期相比，并且一些趁手的宝物也没有办法带到灵界来，但是在其心目中，三人联手，再有采光塔和紫炎鼎这两件玄天残宝在手，就足以呢横扫灵界大成以下的存在了。但是没有想到，这次降临灵界的主要的目标竟然是如此的棘手。先是啊，紫炎鼎一下子莫名的失去了控制，后又有了采光塔和一具化身被对方一举镇压了。他要不是还能够感应到这具化身如今呢还安然无恙，仍然呢大有可能挣脱而出，说不定立刻扭头就走，另寻其他合适的时机了。但就是这样，心中呢也下意识的有些踌躇不定了。不过现在韩立所化的巨猿一下子出手攻来，反倒一下子激起了其心中啊一丝凶性，当即一声怪笑过后，那八只正和噬金虫撕咬的血色的鬼影顿时一闪溃散了，八个青色的鬼头则一声怪笑出口，就从巨环上激射而出，一闪即逝，竟然纷纷的没入到了为首少年的身躯中。下一刻，这魔头化身呢，双手一掐诀，身躯一阵血光闪动，就立刻狂胀巨大了起来，竟然一下子变成了不比金毛巨猿小多少的巨人，同时呢，肩头两侧更是八股黑气冒出，随之呢，八颗青面獠牙的头颅竟然一窝蜂的浮现而出。这八颗头颅竟分别表现出了喜怒哀乐等八种不同的表情，再配合那狰狞的面容，显得越发的恐怖。巨大化的魔头一声怒吼之下，两条手臂一下子车轮一般的挥动起来，顿时呢漫天的爪影飞舞啊，同时呢八颗头颅一张口，竟各自的喷出了一股黑气，这些黑气啊往空中一聚，竟然呢幻化成了一朵黑色的巨花，和空中涌下的巨力正好撞击到了一起，巨花一颤之下，被巨力瞬间压得溃散泯灭，但也一下子呢将力量抵消了大半之多，剩余的巨力在被那漫天的爪影一抓之下，两者顿时啊是烟消云散。金毛巨猿见此情形啊，六目金光一闪，突然一声大喝，仿佛是晴天霹雳，执阵的魔头呢不禁身形呢都晃了几晃，眼前金光一闪，一口尺许长的剑影模糊异常的出现在了巨大魔头的眼前处。魔头纵然是还有一些头晕眼花，但仍然吓了一跳，一只大手啊更是以不可思议的速度一把抓去，扑哧一声，在巨手刚一抓住的瞬间，淡淡的剑影一闪，竟然凭空的在手指间消失不见了，
仿佛只是一道幻影一般。巨大的魔头见此情形，自然一愣，尚未明白对方此攻击是何意思的时候，就突然的感到神识海中一光一闪，那一口消失的剑影啊，竟一下子浮现而出，并狠狠的一斩而下。啊！魔头此刻感到了一股仿佛撕裂身躯的剧痛从魂魄深处传来，没有办法忍住的双手一下子抱住了头颅，口中发出了凄厉至极的惨叫。这正是寒力参悟如万剑图中的念剑诀而领悟出来的一种神通，可专伤人神识啊。可惜啊，此术毕竟和仙界的功法有些联系，根本呢就不是他能够轻易施展的，若是强行动用，反而呢会遭受一定的反噬之力，若非变身成山岳巨猿并融合繁盛身后，也绝对不敢呢真的拿出来应敌的。畅听网，有时候聆听也是一种力量，你的畅听别样精彩，3w.听85.com。但就是这样，他所画的三头六臂的巨猿呢，也是一声闷哼，体表金银符文一阵流转之下，突然无数的血丝激射而出，看起来似乎啊，比对面的魔头是更加的狼狈。不过，韩立毕竟心中啊对反噬那是早有准备，纵然三颗头颅也同样是一阵刺痛难当，但一声低吼之下，身躯瞬间的一扑而出，只是一个闪动，巨猿的竟一下子横跨了百余丈的距离，到了魔头上空。他六条手臂一闪，六口金色的长刃浮现而出，并冲着下方正中间的头颅呢狠狠的一斩而下。金色霞光一个翻滚，六口金刃骤然之间融合一体，幻化成了一口数十丈长的擎天巨剑。寒光一闪过后，这魔头呢正中间头颅先是面现一丝难以置信的表情，随之呢脖颈处一丝血线浮现而出，头颅竟立刻咕噜噜的滚落而下。此魔啊竟然被寒力一剑斩下了首级。但是巨猿面孔并没有现出喜色，庞大身躯一压而下，六手再蓦然一分，巨剑竟一下子又分成了六口金刃，六条手臂一阵模糊，刺耳的爆鸣之声大起啊，无数的金线浮现而出，并密密麻麻的向下一落，大有将为首少年残躯一下子碎尸万段之意。不可思议的一幕出现了，魔头残躯猛然之间背后啊四翅齐山，身形呢竟一下子倒射退出了数十丈远，同时身下血海一个翻滚，无数血水凝成的剑矢破空射出，瞬间呢将空中落下的金线是尽数的挡住了。同时啊，脖颈上无头之处一股黑气冒出，赫然呢另一颗和原先一般无二的头颅一下子浮现而出，不过旁边肩头上的八颗青色的鬼头中的一个却诡异的一闪不见了。原本呢正想紧追不放的巨猿脸色一沉之下，手中的动作丝毫不停，五六口金刃呢一阵变化，竟又一下子幻化成了环、枪、剪、锥等六种呢截然不同的兵器，锐挥动之下，无数的金色的雷火从兵器上狂涌而出，一阵轰鸣的冲远处的魔头劈头盖脸的狂砸而去。刚刚损失了一个头颅的巨大的魔头竟然也同样的恼怒至极，一声厉叫，剩余的七颗头颅念念有词起来，同时呢两手也突然的捏出了一个古怪深奥至极的手印，呼啸之声大起啊，原本在下方澎湃狂涌的血海突然之间以巨魔为中心呢飞快的转动了起来，一个巨大的漩涡顷刻的形成了，并化为了一根巨大的血色光柱一下子冲天而起。巨猿手中啊法诀一停，
一只大手呢蓦然冲下方水柱一把抓去，血色水柱光芒啊狂闪不定，一声轰鸣过后，青翼凝的化为了一根血色的巨柱，足有数百丈长啊，表面明印有暗黑色的符文。巨魔一把就将此抓到了手中，并毫不迟疑地冲巨猿方向狠狠地一棍扫去，滚滚的棍影啊立刻就化为了一股血色的飓风狂卷而出，同时呢一股腥臭之气从棍上滚滚照去，金色雷火和血色的飓风交织闪烁，并不时地传出了轰隆隆的爆裂之声。三头六臂的巨猿见此情形啊，目光一冷，手中的六件兵器一举之下，直接气势汹汹地奔着巨猿击射而来。巨猿呢一声冷哼，手中血色巨棍一横之下，也猛然的单足一踩虚空击射而出，一时之间两个同样狰狞的庞然大物就在半空中叮叮当当的乱响的打斗了起来。六团金光和一道血影一会儿模糊不清，一会儿是霞光万道，打斗之声震耳欲聋。而在二者肉搏开始后的不久，十三团紫光和一条粗大的灰影呢也从两侧一闪加入到了战团中，正是行列的紫纹噬金虫以及那条灰色的巨蟒。二者的加入自然让这场争斗变得越发的激烈，嗡鸣之声和嘶嘶之声不时的混杂在轰鸣之声中。突然一声惊天动地的巨响，一团五颜六色的光晕呢从战团中心处浮现而出，随之呢一股让人惊悚的波动向四周是疯狂的散去，所过之处虚空为之一暗，竟给人一种啊空间为之塌陷的感觉。而就在这塌陷的中心处，两道人影一个踉跄各自向后飞射而出，一直间隔二三百米之远才各自啊勉强地稳住了身形，正是韩立所化巨猿和那名魔化的为首的少年。只是这个时候两人的模样啊均都显得有些狼狈了，巨猿呢不但浑身金毛不少地方啊焦糊一片，手中的六件兵刃也只剩下了三件，并且呢还都残缺不全，只剩下了半截。至于呢巨魔不但浑身鲜血淋漓，心头两侧的鬼头更是被直接打爆了两个，变得血肉模糊一片，手中血色的巨棍更是一分为二，被什么东西硬生生的斩成了两截。看上去刚才的一番大战，巨魔呢明显的吃了一个不小的大亏。金毛巨猿和巨魔是远远互望之下，都明显的带着一些忌惮之色。就在这个时候，那塌陷空间的中心处啊又是一阵轰隆隆之声传出，五色霞光一阵流转，一缩一丈之下竟又再次的爆裂而开了。但是这一次在爆裂的波动当中，十几团紫光一闪激射而出，正是那只寒丽的紫纹噬金虫。另一边呢那条灰色的巨蟒也同样的要爆裂中心处是飞窜而出，但是半个身躯刚从那塌陷空间中探出一半，就为后面一股巨力啊是一卷重新回到了原处。顿时爆裂的光芒一下子将巨蟒彻底的淹没进了其中。目睹此景，巨魔身上突然是一阵灰气翻滚呐、啊，并忍不住的再张口喷出了一团精血出来，脸色一下子又苍白了几分。那头灰色巨蟒是其魔相施法所化，竟和为首少年呢是心神相连呐、啊。如今突然被灭，竟让其本体一下子遭受了不小的反噬。如此一来呢，巨魔面色越发显得是更加的阴沉了。巨猿见此情形，脸上却六条手臂猛然之间同时一挥，顿时呢金光闪动之间，六件不同的兵器就再次的浮现而出，而且啊每一个都崭新如初，重新变得是
寒光闪闪的。欲知后事如何，欢迎各位继续关注收听《凡人修仙传》第1264回。